务要维持良好的媒体公信力。对于造假这件事，我相信节目组应该不会敷衍了事吧？参赛者是节目导播伟豪的朋友，我们也不知道他会在现场直播的时候说出那番话。不过我会再和伟豪了解详情，节目组也会联系国成，希望可以从他那里得到更具体的解释。广告和厂商那边我们会做出一些调整，向他们确保不会再有这样同样的事情发生，这样才能保住我们接下来的合作。至于你们节目组打算怎么善后？其实我已经做了一些人事调动，安排伟豪去放长假。